就要来读朱子治家一言，黎明即起，洒扫庭除，晓瑞月正缺，气氛变色，欢色门户，必亲自点点，一足一番，同事来处不言，半诗半理，定念文业为根，以味物而求苗，武林较易骨者，自封必须谦弱，宴客切勿流连，气夫即而结，欢好宴朋友，饮食欲而精，欢所如珍馐，不能欢恶，不无良田，三宝六合，是应得之门，是理结交，非诽谤之后，东风不良顺利，切切切忌严重，种种随晚，世事不可不行，子孙虽愚，情事不可不通，知心不宜欠奉，教子教友之风，莫贪意外之财，莫饮过量之酒，只见挑木影，无占单仪，见中破亲邻，自家温顺，刻薄成家，理有知晓，论上乖顺，一见消亡，名之足之，自分多文短，终有落月，以法属此名，并无言，怪不少，只是上苦，上自在，不富有，不成人子，嫁女得家财，无所用心，大色求淑女，不计互良，见富贵，自身俭用者，最可喜，如贫穷作交太者，见莫信，知交界正常，常即中庸，处世界得言，言得必实，不是细令，而能必可感，无贪好恶，而自责生勤，乖僻自私，非我必得，非非自甘，家道难行。压力恶小，久必受其累，不自努成，积极可上依，亲兄发言，安知非人之庆数，当忍耐三思，因事上经，言知非我之不是，自平心暗晓，是非无量，受因无忘，凡事当留于地，一理不宜在恶，人有依情，不可成惰即心，人有何患，不可成以形心，先欲人见，不是真善，恶向因知，便是大恶，见性而起形心，何在邪路，立愿而用暗箭，何言子孙，家门和顺，虽用孙不给，亦有遗患，不可早晚，即弄破无疑，自得自乐，学书自在圣贤，为观心存君国，修分安宁。
即摆过来迄三字经爱读诚久咧吼，记一个，我家己有一个。